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明28日各地气温回升，天气更稳定，清晨夜间最低温也回到了19至23度，比前几天的寒冷明显舒适许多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中南部最高温有机会达30度，与10度的温差需注意适时调整衣物。据中央气象局报道，温度方面，因东北季风减弱，天气更为稳定，气温将大幅回升。白天高温在中部以北将来到28、29度，南部甚至可达30、31度。但是要注意中南部日夜温差比较大的情形，请适时调整衣着。东半部高温也将回升到26到28度。降雨方面，由于偏东风的环境，东半部地区及北部山区有局部短暂雨，西半部大致为多云到晴。天气风险公司提醒，预计周四30日将有一波冷高压再度南下，是典型东北风的态势，桃竹苗以北容易阴沉有雨，低温可能在18至19度间，预期可能延续到周末。需留意是下周一12月4日开始可能有波更强的冷空气南下，这波强度可能会略强于这几波的降温，冷空气有越来越活跃的态势出现，可能从下周二延续到周四，配合节气上的大雪一并登场，台湾最低温有机会再往下掉到15度。空气品质方面，明日中部、云嘉南及金门地区为橘色提醒，对敏感族群不健康，高屏地区为红色警示，对所有族群不健康，其他地区为普通至良好等级，指标污染物为细悬浮为例。